打开直播间，线下就是一个80后全职宝妈，线上来抖音做一名经验分享聊天主播。来，家人朋友们，我正在开场暖场，接第一波预分配流量，也叫初始流量。有不知道怎么播到迷茫、播到崩溃的，来点进冻梨的直播间，我们来聊一聊你把开播号你开进来关注我，然后到时候我去那个给你做新增。刚开播，刚刚上线，刚刚打开直播间家人朋友们，走过路过不要错过，我就是一名经验分享聊天主播，线下呢是一个全职带家带娃的小宝妈。天空一声巨响，我风情闪亮登场天天刚刚开播，刚刚上线，刚刚打开直播间感谢同频同赛道的家人朋友们把那个友谊之灯点亮刚刚开播，刚刚上线，正在接我的第一波预分配流量，也叫初始流量。来，家人朋友们，有没有知不知道我们开播有几波流的？我们开播是有3波流量，第一波叫预分配流量，也叫初始流量。根据我们前1天、前3天或者前7天的数据，抖音后台给我们推的第一波预分配流量，我们如果能接住第一波预分配流量，我们就可以来第2波的叠加流量。第2波叠加流量你能接得住，就会来第3波的奖励流量。来，家人朋友们，我正在开场暖场，接我的第一波预分配流量。开完场之后跟大家去分享我们新人新主播在开播的时候都做错了一件事儿，开场定生死，在开场的前3分钟、前5分钟已经决定了我们这一场直播的一个那个能接到多少这个流量的一个重要性所有的千人万人大主播，感谢夏末的支持，他们都做对了一件事儿刚刚开播，刚刚上线，刚刚打开加号键，欢迎刚刚走进直播间所有的家人朋友们做个自我介绍，我叫大冻梨，来自美丽的槟城哈尔滨线下就是一个80后在家全职1拖1带娃的小宝妈，线上来抖音做一名经验分享聊天主播，聊什么？聊2024年我是如何把一个生活账号整理变成一个创业账号的。感谢感谢直播间所有家人朋友们，有你们的支持和鼓励才有我的那个啥，我一通接你黄马甲又掉了。刚刚开播，刚刚上线，刚刚打开直播间走过路过的家人朋友们不要错过单枪匹马来抖音闯走过路过的都不要错过有没有跟我一样天天趴大主播直播间，天天学，笔记记了一沓，话术拿了一堆然后最后呢还是恐播怕播，不敢打开加号键。学了一圈，给自己学迷茫，学崩溃了。天天零人上，零人下那个播的那个就什么怎么说的不播不死心，播了死的心都有。有没有跟我一样的有的来点进直播间，咱们来聊一聊2024年我们普通人来抖音创业，究竟应该怎么去走这个创业这条路？怎么能快速拿到自己想要的那个结果？感谢我一彤姐的法拉利大跑车，感谢，辛苦了，破费了。来，家人朋友们。来拉开榜单同频同赛道的你们主动搂，主动带，主动才会有真爱做生命在于运动，做主播在于折腾，折腾起来呢，我们就是那个人上人，吃香的喝辣的；折腾不起来，我们依然做我们线下的那个普通人那个就是那个怎么说那句话要明明白白的试错，也不要稀里糊涂的错过。因为我曾经我错过了太多的机会比如说10年前的那个某淘某宝我就错过了，所以说我这一次我一定不能错过了全民播商时代行与不行，有枣没枣，我得拿杆子打一杆子我才知道是不是来，刚开播，刚刚上线，刚刚打开直播间，我的天，这是啥？感谢我风琴的法拉利大跑车，辛苦了，破费了。来，家人朋友们，给我的榜一大哥搂一搂，带一带他在我直播间做的动作，你带回你直播间，他也会做他是一个豪横的这个爱做榜一的一个大哥刚刚开播，刚刚上线，曾经也是千人在线的一个大主播那个现在在养精蓄锐刚刚开播，刚刚上线，刚刚打开直播间，有没有跟我一样的线下是一个全职宝妈的，线上想那个找一点副业做的那个线下经济压力有一点大的，想那个那个每天拿出那么1、2个小时的闲暇时间来那个做点事儿的，你都可以在我直播间稍作停留，楼上请，楼上坐，花生瓜子随便嗑走过路过千万不要错过
哎，下到年满18岁，上到不封顶都可以来开播啊！我就是一个经验分享聊天主播，聊什么聊我2024年是如何来抖音创业的，我是如何把一个生活账号整理变成一个创业账号的。哎，我就是单枪匹马来抖音闯。那大主播不说了吗？有钱你就去北上广闯，没钱你就来抖音闯啊！我啊是第二个，是后面那个，所以呢我来抖音闯。你们觉得我这样的一个宝妈，哎，普通的宝妈，没有什么团、什么队、什么工、什么会，单枪匹马来抖音闯，死播硬播，死播穷苦啊，穷播死播硬磕，到底能不能在抖音这个赛道上拿到结果？觉得能的来到公屏上打一个能，觉得不能的打一个吹牛啊！刚刚开播，刚刚上线，刚刚打开直播间啊！哎，我就是一名经验分享聊天主播，感恩感谢这边所有的家人朋友们，有你们的支持和鼓励啊！相信相信我能够拿到结果。哎，有说能的，有说不能的啊！天上的牛在飞，不是我在吹，谁吹的我不知道，不是我吹的，反正跟我没啥关系。我是啥主播？哎，我一直在说我是经验分享聊天主播，聊天主播，说说话聊聊天的主播。哎，姐姐，我是经验分享聊天主播。做这个主播没有啥要求，做这个主播就是下到年满18岁，上到不封顶啊，不问出身，不问颜值，60岁也可以做。哎，这个姐姐你肯定不经常刷抖音吧？那个还有80岁那个头发都白了，牙齿都掉光了的老奶奶还来做呢啊！人家一个老奶奶改变了好几代人的那个命运啊！刚刚开播，刚刚上线。哎，人说了，3代之中总有一个是得努力的啊！我虽然不是富2代，但是我可以把我自己变成富1代，是不是啊？努力朝富1代的方向去努力啊！看看能不能把自己变成富1代。哎，对，来到抖音上来创业呢，就是不问出身，不问学历，不问年龄。哎，只要你有胆啊，你敢说敢干，你敢把直播间打开，你会多少不重要。哎，重要的是你敢不敢打开直播间，有没有哎面对观众的这个勇气，看着镜头紧不紧张？哎，能不能哎那个张开嘴巴巴拉巴拉的不停的在这里讲这种播感？姐姐说我播感好，我这种播感，哎，你问我播多久了？你看我这种状态像是播多久了？哎，我播了7个月，播了300多场啊，有300多场直播经验，播了7个月。我现在是一天播2场，之前的时候一天播3场啊，天天播啊。我在我心里怎么想呢？我不是不如别人吗？我不是那个啥吗？我虽然我笨吧，但是我可以啊，笨鸟先飞，是不是啊？勤能补拙。那我相信呢，我在这上面多花时间。反正我哎，每天我就是一个全职宝妈，我送完孩子上学，我回来做完家务，我就没什么事儿了，没什么事，剩下时间我就可以开直播嘛，我就播。哎，我早晨播1场，中午播1场，我下午还播1场。哎，我就是这样啊，播。哎，通过一天播3场的方式啊，终于折腾到哎，抖老板他识别到我的账号了，他给我来了大的流量，大的曝光啊，来了极速流，我们能接得住，你就能够起飞。一个账号想突破想起飞，那必须是得有极速流的支撑。来抖音创业很简单，第一件事学会跟抖音要人，就如同哎我们看的那个古代剧一样啊，你得在后宫里边，你得让皇上天天翻你的牌子，皇上不翻你的牌子，那你真的就播个寂寞，播个凉凉啊！哎，那个。所以啊，学会跟抖音要人，然后还要学会跟抖音抢人。哎，等一下，马上我们大家一起去跟抖音去抢一波人啊！我整个前面在开场的时候都是在跟抖音要人，哎，在不停的给抖音说我是一名经验分享聊天主播，我是一名经验分享聊天主播。线下我就是个全职宝妈，线下我就是一个80后全职宝妈。都是在给抖音后台去传递一个信息，我这里是经验分享聊天直播间，多给我推一些这种同频同赛道的家人们。哎，这个啊是跟抖音去要人，然后现在我们一起做几个动作去跟抖音去抢一下人啊！来，感谢啊，感谢这边所有的家人朋友们。第一个动作啊，跟抖音抢人，我们做4个动作。第一个动作，这里的红色的加号键没点的点一下啊，没点这个红色加号键的点一下。感谢啊，感谢那个所有支持主播的家人朋友们啊。点完之后出现一个黄色的小心心，这样一个黄色的小心心点开，然后有一个送灯牌，哎，点亮送灯牌，去送一个灯牌。灯牌不亮，直播间白逛，说的就是这个意思。如果你不开直播的，哎，你不要送；如果你是来开直播的，一定要送，必须要送。为什么？抖音是一个铁粉机制，它推流的时候都是推跟我们有关系的。
哎，你拿到这个，你亮了这个灯牌，穿上我的黄马甲，能够拿到我和我身后3万多位团成员的一个亲密值。有这个亲密值，当你开播的时候，抖音后台优先把我身后3万多位团成员，凡是在线刷抖音的，送到你直播间的门口。接下来再用我下面给大家分享的8个字的流量密码。里面的亮点，把直播间门口的人给接进直播间，把你的第一个进入率、第一个数据啊，进入率先做起来。这是啥？这是第一个动作啊。你不开直播的你可以不亮啊，想送的就送一张人气票1毛钱。不灯牌不想亮的不想送的给它关上。第二个动作，右下角这个礼物盒子啊，右下角这个礼物盒子点开。第一张人气票甩出来，这个也需要1毛钱啊，这个也需要1毛钱，大家也是根据心情，想送就送，不想送就不送，想送多少送多少。但是如果你是来开直播的，你做主播的，我现在所说的每一句话你都要学会，到时候你在你直播间里也要这样去说，这样去讲，这个的。亮一个这个人气票呢，会在你把这个数字拉开，在你这个名字后面有一个贡献值，这个数字会多一个数字，证明你在这个直播间有一个贡献值。这个贡献值有什么用呢？对于你来说能增加你账号的，你将来去开播。